几万块钱买的劳力士空霸，为什么突然间就停走了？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广东粉丝跟我们沟通之后，他也说不明白是什么原因，反正就是突然间偷停。打开手表的后盖和防磁盖之后，我们上镜发现发条盒没有任何的反馈力道，我们怀疑就是因为这发条长期的缺油磨损断裂了。看一下是不是验证我的猜想。首先在保养机芯之前，我们先把外壳的刮花磨损做一个全面的修复翻新，看一下会经历哪些过程，就想达到什么样的标准。那我们就一探究竟，看看以质量为著称的劳力士3135的机芯为什么会突然就出现这种问题，原因在哪里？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果不其然，机芯因为长期缺乏油脂，润滑度跟不上，在强烈的扭矩下面导致发条断裂。所以说，再好的手表做定期的保养是有必要的。那接下来给大家展示整套标准的保养流程和最后保养后的效果，我们一起拭目以待。关注我，下集更精彩。